方向机异响，更换里面的振道就可以解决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今天有一台日产轩逸，这台车方向机过路面不平的时候有异响，像这种机械方向机应该怎么解决这个异响呢？接下来就给大家分享一下。这是一台17年出厂的日产经典轩逸，现在我们左右打方向的时候，方向机里面都有异响，还有过路面不平的时候也有异响。等一下我们把车升起来检查看一下。这台车是电子助力方向机，但是电机没有在方向机上面，方向机只是一个机械方向机。现在我们用手敲一下方向机的内接头，看一下有没有异响。我们在敲的时候确实里面有异响，应该是里面的振道磨损了。等下我们就把方向机给摘下来。现在方向机我们已经是摘下来了，机械的方向机没有多少的零部件，等下我们就把它分解出来。方向机分解出来完以后，我们来看一下里面没有多少的部件。方向机异响主要的就是里面的这个振道磨损引起的，振道磨损以后里面就会有间隙，在左右打方向或过路面不平的时候就会有异响。现在新的振道我们已经是拿回来了，等下我们把它安装回去。方向机安装好以后，现在我们已经出来试车，发现在过路面不平的时候已经是没有异响，说明故障已经排除。有些车主朋友怕更换品牌的方向机总成，使用不了多久又有异响，那么可以更换里面的振道来解决，还是原装的方向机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大家想看更多的汽车案例，可以去我主页查看更多。